我刚才用土在前面打了一个小坝，我现在挖机就准备开下去了，就是不知道现在这个水加这个淤泥有多厚。我挖机下去之后，它还能给上来吗？我下来之后我就后悔了，我感觉下面这个淤泥有点厚，再加上这个水有点多。我刚才用斗探了一下，前面那个地方，现在挖机站的这一块是没得屌事，但是咱后边那就是一个大坑啊！既然下都下来了，还是能把这些能够到的全给它够够。反正工地老板也说了，这个不要好，有个大差不差的，把上面的草给搂了一遍，看着给整过一样子，然后就可以了。你不说也是，这个我只能给你做这个样子，你想让我给你做好，我也没办法呀。你像这个草，你说你让我能有什么办法我给你处理掉，对不对？压根就没得办法呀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刚才那个地方我就往前走了几米远，再往后我是去不了了。那底下我跟你说深不见底，挖机没敢往前去，但是我换了一个思路，既然那边过不去，我就从另外一头我给绕过来，不知不觉我就绕到这个桥底下了。反正我把这个桥底下这个水我再给放一放，那个刚才那个地方那个水确实太多了，哎呦这个水，反正挖机带水，那个挖机一打转向，那屁股后边恨不得就能蹭上水了。所以说把这个水能放多放一点就放一点，但是我看也放不多少。就你说我现在从这个地方然后往后坐，我能给坐多远呢？我觉得应该也坐不多远。我刚才小小的看了一下，那里也不好走，关键这个水底下的东西啊你看不见呀，它有的是坑，有的不是坑，你挖机就要走一步看一步，你不看的话搞不好就咕嘟一下子。那挖机只能走到这个地方了，那前面确实是去不了了。我刚才挖机一探，我去那个淤泥一扎，哎呀我心都凉半截。不过前面也没多远了，还大概有个30-40米，到时候就不行用人工拿镰刀割个算了。反正挖机是没得办法了，不行的话只能等淤泥冲好之后挖机再过去了。但是那边是个坑，你淤泥冲好挖机也难下呀。这个还真不是你老弟给你吹，你就看前面这个样子，我挖机现在已经是斜着的了，但是不知不觉它中间又是一个坑。刚才好不容易这挖机给过来，你看这个水多深，我天，加上淤泥，下面但凡有点线的话，这个挖机它就出不去。哎，兄弟们看，喂，这是什么？嘿，鱼啊！算了，不说了，我要下去捡鱼去了。